都说小龙虾是入侵物种，泛滥成灾，我怎么一次都没见过？有很多朋友常常这样问我，咱们这里也有小龙虾吗？有，是肯定有的，而且还很多，只是你找不到它。小龙虾生活在什么样的地方？如何才能找到它？继续往下看，今天就带大家去探访小龙虾的巢穴。小龙虾生活在泥质底的溪流或者池塘中，并且要有丰茂的水草。沙石底的溪流中是很少有小龙虾生存的。旱季的河床没有一滴水，为了躲避干旱和高温，小龙虾会在河床的淤泥中打洞。它们会选择潮湿的地方打洞，并且用挖出来的泥堆把洞口封住。想要找到龙虾，先得会认龙虾洞。一堆新鲜泥土封住的就是一个龙虾洞，顺着泥土的方向寻找洞口。龙虾的洞口通常都是比较粗大的，挖的时候要沿着洞延伸的方向，千万别挖错了方向，埋住了洞口就很难再找到了。掏龙虾的时候尤其是要注意它那对大钳子，如果被它夹一下，那可就不好受了。上货第一只小龙虾，在这附近转了一圈，只找到了这一只。想做蒜蓉小龙虾的话，必须得找到更多才行。我们沿着干涸的河床往下游走，发现了一个大水坑，这个水坑里有个塑料筐子，是农民灌溉用水的时候放水泵用的，用来防止杂物枯叶堵塞水泵。拉出这个筐子，震惊了，居然有那么多龙虾。岸边的水草当中也会有龙虾躲在其中，迅速把水草整团拉出来，有时候会把龙虾带出来。果然有龙虾，而且还不止一个。再找找周围的杂草中，又发现一个，这个地方的龙虾扎堆了，有水的地方它们都在水里，没水的地方它们就打洞。把它们捡起来先放桶里，现在的数量还是太少了，不够吃，继续加油。这是一个未封口的龙虾洞，看样子这里的水刚刚干涸，水面与洞口平齐，当水位继续下降的时候，小龙虾就会越打越深，把挖出来的泥土堵在洞口，形成一个很特别的土丘。又一只，简单洗一下身上的泥，回去之后还得清洗浸泡。发现一条黄鳝，太小了，不打算要它，但是得给大家展示一下。这是一条野生小黄鳝，大概三四十公分的样子。放走了小黄鳝，又发现了一个龙虾，自己爬出了洞。一对红色大钳子真是威武霸气。发现一片龙虾洞，这里的龙虾洞如此密集，以至于让我都不知道从哪个开始挖了。这些洞好像都是连着的。又一只。水边有一双眼睛正在注视着我的一举一动。发现一个很大的洞口，这应该是个大家伙。这只的个头在这些小龙虾当中算是最大的了。小宝宝也会找龙虾洞，每次他发现龙虾洞我都不让他挖，但是他还是特别想试试。那就告诉他控制龙虾的动作要领，让他试试吧。小宝宝今天踩泥坑踩得酣畅，全身衣服糊的都是泥。如果是你的话，回家是不是会挨揍？因为小宝平时就在家里玩过龙虾，所以懂得如何跟龙虾周旋。太阳已经快要落山，我们也该回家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先加水清洗两遍，然后再放二厘米深的浅水浸泡一两天，让它们把体内的淤泥排干净，水见脏就换，直到水不再脏，用刷子刷洗每一只龙虾。浸泡的时候水位不能淹没最底层小龙虾的背部，泡完刷洗干净的龙虾就可以做蒜蓉小龙虾了。我是收集和繁育变异旁品鱼变异麦穗鱼的阿乔原生，更多视频敬请关注。